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中国是2025年6月4日。你知道吗？36年前的今天，坦克开进了长安街，子弹扫过天安门广场，年轻人的血，无辜百姓的血，对共产党抱有希望的血，心中存有民族希望人的血，流成了暗红的河。那是6·4，是中国近代史上最残酷的镇压，也是无数人心里永远抹不掉的伤口。但今天我想说的是，6·4不是孤立的悲剧，它是一条血色的河流，从1949年中共集权上台那天就开始流淌，一路流过了86年合肥的血潮，6·4的血液，香港雨伞运动的黄昏，白纸运动的愤而抗议，还有更早以前的台湾恶霸，这些片段连在一起，就是一部血与火交织的中华民主抗争史。我先带你回到1986年，那一年冬天，合肥的夜很冷，中国科大的学生走上街头，喊出民主与法治。那时候的中国还在改革开放的幻想里，学生们觉得也许只要把声音喊出来，哪怕只是几百人、几千人走上街头，政府就会听见。但现实是残酷的，方励之被扫地出门，学生被迫回到宿舍，运动被迅速压下去，火苗被掩埋，但在地下却静静蔓延。